接下来我就想请李安友教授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共产党为什么在中国出现共产主义它在中国出现的背景、政治、经济、国际环境、意识形态等等方面的原因。当然，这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问题。那请李安友教授。OK，汤表，所以这种很大很宏观可以说的历史的问题，我认为一个可能方便的方法是把这个问题分三层分析的角度，一个是架构，这个历史的架构大的潮流，第二是偶然的因素，第三是人的选择。这个英文应该叫做 agency， 人的 agency， 人有选择的权利。那么从架构来讲，在19世纪、20世纪初，中国是衰弱，它基础上它是落后，可以说它是这个 paralyzed， 没有什么变化，它的技术是停在那儿，没有发展。经济上它也是很贫困，或者说稳定，但是不发展。它的政治体制，那个皇朝体制，那个清朝的那个政治的机制也是非常衰弱。衰弱到什么程度？衰弱到20世纪初，一些重要的思想家，像康有为、梁启超，19世纪末、20世纪初，很多人认为，中国可能会亡国，或者联想到可能这个中国人这个种族可能会消灭。我们现在不可相信，不可相信中国人作为一个人类可以消灭，但是当时他们连害怕这个所谓的白人能够消灭黄人，他们那个时代他们是这样想法。所以为什么中国在19世纪、20世纪初那么衰弱落后的话，有几种理论。一个理论是我记得是有一个思想家叫做金冠涛，你大概认识他或者记得他，有一个想法叫做hyper stable， 中国是超稳定的一个局势。还有一个西方一个人类学者叫做 Clifford Geertz， 有一个想法叫做内卷。这个内卷这个想法，现在好像在国内也开始在讲，就是认为当时中国人用越来越多的努力去生产，但是它的生产的效率不提高 ，productivity 它的没有提高，所以它是停在那儿，停在那个阶段。可以说从鸦片战争一直到现在，快到200年，你可以理解中国的现代历史为要突破这个超稳定的这个局面，而恢复它的动力，它的那个活力而发展。所以习近平现在20大巩固他的权力，他说，建国100年之后，中国要进入一个现代化社会的一个局面。所以中国200年的这个努力就是要活力，要发展。现在的问题是说，中国是不是恢复到这个19世纪末的这个超稳定的局面 ？OK， 所以这个是结构的一个分析。那么偶然因素的分析是，中国衰弱的同时，欧洲各国，包括美国、西方各国，扩展他们的势力。
这个所谓的殖民地，他们扩大他们的势力到中国国内，建立他们的mau说准殖民地的一个局面。他们而且日本也发展到他攻击中国、占领中国的一部分的情况。在这个情况，我们到第三个因素就是人的 agency， 人的这个选择的权利。那个时候，中国可以说分三种思想，一种思想是认为中国应该采取西方宪政民主模式去发展，还有一个思想，但是这个思想历史证明是比较弱，这个主要是限制到一些没有军事力量的一些知识分子。第两种思想是法西斯或者准法西斯或者多少法西斯的一个威权制度的一个思想，这个应该是国民党的主流的思想，虽然国民党自己是分几种思想。第三种是共产主义，共产主义在那个时候，相当一部分的中国的知识分子认为是一个非常有希望的一个思想，一个恢复一个发展中国追求这个强国富民的状态的一个思想。为什么？因为当时苏联刚刚成立了，而且苏联当时看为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模式，成功的可以把一个衰弱的国家恢复起来、发展起来的一个模式。当然，到了20世纪的90年代，我们发现这个马克思主义在苏联发挥的作用不是那么完美，不是那么成功的。但是20世纪的建立中国共产党的1921年的时候，这个苏联的模式好像是一个比较成功的模式，所以有一部分的中国人认为应该走这一条路。所以到20世纪的20年代、30年代有这种3种思想。在那个时候，中共可以胜利的可能性看起来比较小。为什么？国民党强，国民党有非常庞大的军事力量，国民党是国际社会承认的合法的中国的政府。国民党在30年代的话，它开始发展中国的经济，比较成功。它开始稳定国内的局面，它开始这个统一各个地区的军阀，它开始有一些成就，但是刚好那个时候日本侵略。而且国民党大家都知道，搬到重庆，内地的重庆，连在20世纪大战或者太平洋大战结束的时候，1945年的时候，看起来中共还是比较弱的力量，国民党还是比较强的力量。但是刚好在那个时候，国民党面临2个一个可以说一个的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腐败，彻底的腐败。他的政府，他的军队都是彻底的腐败，他失去那个愿意为自己斗争的精神，而中共可以说进世界很快的就是在那个40年代的内战胜利了，
把国民党让国民党逃亡到台湾。我们可以得到一个什么？从这个简单的历史的故事能够得到一个什么样的教训的话，一个教训是说，腐败的话能够威胁一个政权，而且解决这个腐败问题的话，需要一个强有力的一个领导，所以用这个历史的教训去解释现在中国的政治的情况的话，我们可能应该说，腐败是习近平，还是习近平上台的时候，腐败是他面临的最关键的问题，而且可能还是习近平面临的更重要的问题。而且他为什么越来越巩固他的一个集权的权利的话，可能我们可以解释为需要这样做，为了对待这个腐败问题。能不能成功的话，这个我们还有24课能够有时候能够继续讨论这个问题。OK，唐表我就说到这儿。非常感谢。那我们对，我们知道共产主义在它产生之后，无论是在苏联还是中国、古巴、北朝鲜等等很多地方，包括之前的东欧共产党国家，它都带来了极大的灾难啊，给人的生命、给经济、文化都带来了就是无法想象的巨大灾难。那我们现在好像不好理解为什么会选择这么一个邪恶的制度，但是我们要把这样的问题放在当时的历史背景下，看看当时的它这个政治啊，包括这个国际的殖民主义，包括国内的政治，包括国民党它这个制度自身的问题啊，以及经济问题。然后还有一个呢，我们要从历史的角度来看，在当时，有那么多的中国知识分子，有一些非常非常优秀的知识分子，他们也选择了跟共产党走啊，选择了共产主义，因为在那个时候，他们没有办法看到苏联，看到这个北朝鲜，看到中国之后的样子，就是他没有办法去预知未来。那我们就是希望通过这一门课，这也就一点题外话了，就是通过我们这种讨论，希望能够让大家有更加精细的讨论，把一个问题把它拆碎或者把它还原，再放在这个历史的情境当中，去动态的看。而不仅仅是满足于一些大词，一些这个大的概念，比如说资本主义好，社会主义坏呀，或者是这个民主好，专制坏呀。这些东西，中国有1000年专制传统，所以不适合搞民主啊，等等。我们很多人流行于就是满足于这种大的概念，这个是就是第一呢，它当然就是不助于我们去深入的理解一个问题，第二呢，它也经常会出错啊，经常会有很多误导人的说法，那这个既会影响我们对现实的理解，也会影响我们对行动策略，对一些这个选择的就是对行动策略的选择吧。那还有呢，就是也通过这样的课程，希望大家能够养成一个就是对事实进行怀疑、进行核查的习惯。有一些说法，如果你不要轻易的相信啊，既不要轻易的相信共产党的说法，这个
啊，也不要轻易的相信那些反对共产党人的说法，有很多很多，不同的网上有各种各样的说法。现在互联网，它也没有什么门槛啊，也就是什么话都可以在上面讲。这样的话呢，我们要养成一个事实核查的习惯。有的时候一些媒体他们会传播一些谣言、一些阴谋论。那也有一些所谓的民运人士，他们也热衷于传播谣言。记得有一个知名的民运人士，他这个在推特上说王岐山出逃了等等，然后很多媒体去找他。就是这种就是对事实的这种深入追究，这是我们进行理论探讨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嗯，所以也就是建议大家少看那些一些谣言媒体啊，经常制造谣言的一些小报、一些小媒体，或者是一些这个博主，然后少看这些微信公号啊。那当然，就共产党的这些官方的媒体、官方的公号啊等等，我们要更加格外的去小心。对于其他媒体一些没有把握的一些信息，我们也要进行核查，比如说看看他的消息源呢是谁说的，哪个媒体说的，然后有必要的情况下也要用英文原文或者是其他的外文原文进行搜索。OK。好。那我们接下来讨论，就是中国它的就是讨论极权主义和威权主义这两个概念是什么东西，然后它们的区别，然后中国呢，现在或者说1949年之后的中国，它到底是极权主义还是威权主义？嗯，我们看到很多对于中国目前的体制一种描述啊，有的用极权主义，比如说有用新极权主义、后极权主义，就是晚期极权主义、市场极权主义，也有的用这个市场列宁主义。还有这个衰退的极权主义，高科技极权主义等等。那这是我经常这应该是我来把这两个东西放在一起，就是高科技极权主义，来强调就是它的高科技监控的特点。那威权主义呢也有很多，比如说新威权主义啊、竞争性威权主义，或者是调试性回应性威权主义。数码威权主义。对，这我的这个就是高科技极权主义也受到这个digital authoritarianism 的启发，就是数字极权主义，数字威权主义。嗯，那中国到底是威权还是极权？我们看这两个概念啊，当然对这两个概念都有很多学者从不同的角度加以定义。像极权主义比较经典的一个定义就是弗里德里希和布热津斯基，他们在50年代就有这样一个经典的极权主义6个特点。首先是一个就是统一的指导性的意识形态，然后呢有一个单一的执政党啊，一党制，基本上是由一个独裁者领导，或者有的时候是一个独裁集团来领导。那这个单一的政党，它垄断了一切的军事武器，然后垄断了通信工具和媒体，而且呢，也在很大程度上垄断了社会组织和这个经济的发展。嗯，还有呢，就是极权主义，它依赖于恐怖、暴力和秘密警察，这是他们强调的6个极权主义的特点。而威权主义呢，它是就是政治的权力集中在少数精英手里，而政治反对派受到压制，它不允许出现这个政治反对派。那
社会呢，它受到就是有限的国家控制，也就是说，它对媒体啊、对社会组织啊等等，也进行一些控制，但是是非常有限的控制。那极权主义和威权主义啊，他们有很多相似的地方，而且呢，这两个概念也是一种就是 ideal type，就是叫观念类型啊，国内一般叫理想类型，就是它就是在现实当中很难找到100%的极权主义和100%的这个威权制度，他们两个之间有一些相似性，然后呢也会有一些其他制度的一些特点。但是按照我个人的理解，极权主义和威权主义最大的区别有两点。第一点呢，就是看它有没有一个就是在整个的社会运转、政治运转起到非常非常主导作用的意识形态。嗯呃，如果有这样一种就是意识形态的呃重要角色的话，那它就更接近于极权主义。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区别就是看他对这个私人生活、私人领域在 private sphere，是否进行控制，或者是是否有意愿和有能力控制。那威权主义呢，它并不热衷于控制人的思想、精神、宗教信仰、教育、文化、家庭等等，而这一点是对这个就是对于我们区别极权主义和威权主义是很容易来观察的。就是说，如果一个制度它管辖到控制干涉监控人的这个思想精神，然后去控制宗教信仰、文化啊、家庭、私人生活等等，那这就是接近极权主义。嗯，这个我是从澳大利亚的冯崇玉教授的文章里边截出来的一个关于这四个极权主义、后极权主义、威权主义、宪政民主他们的区别。这当然也是一种比较简单的分法了，就是极权主义它是政治一元、经济一元、文化一元，而后极权主义呢，它是政治一元、经济半多元、文化半多元。这种极权主义和后极权主义，它都可以归为一类，它呃，它后极权主义它也属于极权主义，它并不是极权主义结束之后，而是极权主义的后期阶段。那在90年代之后，在中国因为一些著作，尤其就是哈维尔他的书在地下出版啊，就很多知识分子流行阅读哈维尔的著作，他对这个当时捷克斯洛伐克的后极权主义有非常深刻的精彩的分析。那和当时中国的思想状况、社会和政治状况也非常的相似，所以很多学者，包括我本人，也会经常用后极权主义来分析中国当时的这种政治体制。然后呢，威权主义它是政治半多元、经济多元文化半多元。而宪政民主当然就是在政治上、经济上、文化上都是多元的、自由的。那这种概念，因为它太过僵化，所以有的时候就是中国它的这个现实，比这种简单的分类还要更复杂一些。就比如说经济它的这个一元多元还是半多元，当然它不是像毛泽东时代那种一元的计划经济啊，也不是像真正的市场经济国家那样是一个自由的市场，而是它的这种经济发展受到政治权力的控制，在一定的范围内进行干涉和控制，但是呢，它也有一些这个自由市场的这个元素。嗯，所以我们分析中国是
极权主义还是威权主义的时候，就要把它进行更细的划分啊，就是说49年之后，它是经历了一个变化的。嗯，对于绝大多数绝大多数人都不会有异议，就是中国在1949到1976年整个的这个毛泽东时代，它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极权主义，一个非常严酷的极权主义。当然，中国的这种集权体制和苏联的集权体制，它有很多相似的地方，但也有一些不同。比如说，它的大众动员，就和苏联的这种群众动员是不太一样的啊。如果说苏联的极权主义，它更多的是一种官僚的秘密警察式的极权主义，而中共在毛时代的这种极权主义，它有更明显的大众动员的色彩，一个动员式的全民动员式的极权主义。嗯，那在毛泽东时代结束之后啊，邓小平他呃开始就是改革开放啊，当然不是邓小平一个人去推动改革开放，我们知道有小岗村，有等等，有这种民间这种巨大的要求改革开放的努力，但是在从邓小平到江泽民到胡锦涛，这段时间啊，尤其中国它开始公开的说要搞社会主义市场经济，然后呢，中国在2001年进入WTO 世界贸易组织，那就是在这段时间，中国它逐渐的脱离了毛泽东式的极权主义，所以很多西方学者就会把中国描述成威权主义。当然，这种威权主义它也会有一些前缀词，像这个有的人强调它的这种回应性，它的这种调试性的特点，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威权主义还是也有一定的这种灵活性，有的时候它可以满足民众的一些要求，它也可以有一些这个竞争性，比如说对官员的这种绩效考核呀，比如说当民众进行抗议的时候，他也会在一些情况下满足或者部分满足民众的要求，包括也有法律的改革、司法的改革，然后行政的改革甚至在一些地方还有这个就是乡镇一级人大代表的这个乡镇就是乡长、镇长的这种选举的改革等等，那这是更多的西方学者用威权认为中国在毛泽东时代之后，就是进入了威权主义。但是我个人还是有不同的意见。我觉得如果来参考极权主义和威权主义的区别的话，我再回到这儿。那最大的两个区别，刚才讲到一个就是对这个私人领域的控制和干涉，另外一个就是意识形态。我们去分析共产党他对军队的呃控制，对司法、对政府和人大的控制，等等，那这些都是没变的，无论是毛时代还是呃邓江胡习时代这种绝对的无法撼动的一党制都是没有变的。那他对媒体的控制，当然在互联网出现之后，市场化之后，有一些传统的媒体，也面临这个市场的压力，所以它有了更多的一些空间。但是总的来说，共产党他对媒体的控制还是非常非常强大的它不像毛泽东时代那种做到那种严密的控制，但是仍然是对通讯、对媒体、对信息的控制更接近于集权，而不是威权体制。
还有呢，就是经济啊，当然计划经济被市场经济所取代，但是这种市场经济它并不是真正的自由市场经济。我们知道美国、西欧跟日本一直从来不承认中国是市场经济国家啊，那不承认它的市场经济地位。也就是说，它虽然市场在中国社会当中，起到越来越大的作用，在整个这个经济的分量占的比重，越来越大，但是，共产党它仍然，呃，控制着很大一部分经济，而且仍然有能力去干涉私营经济的这个运行就是，嗯、他现实当中他没有对某一些，比如说某一些企业家呀，有一些私营企业的运行这个日常的这种经济行为进行干涉，并不意味着他不能干涉或者不想干涉这个我们在接下来第4次课大概我们会讨论中国经济和政治的权力的关系。嗯，那我们如果看这个事件的话，这也是个最近的一个在网上沸沸扬扬的一个案件，就是在这应该叫日本街吧，在苏州一个穿着日本和服的女性被警察抓走，关了一段时间，然后把她的衣服什么给没收。这种事情就是集权体制的这个典型的做法，就是连一个人，他并没有这个女性，她并没有去阻挡、去反对共产党或者喊什么这个民主自由的口号她就是穿了一个日本的和服而已，然后就有这样的就受到这样的这个对待，这是这个极权主义的典型特点。还有呢，就像我有很多在国内的维权人士、异议人士的朋友，他们没有自己的房子，然后就到处租房子。那共产党为了不让他们进行这些人权的工作、意义的工作，或者是就是要给他们施加痛苦，就找到每次当他们租到房子的时候，当地的国保就给房东施加压力，让房东把这个人赶走那然后呢，我认识广东的一个朋友，他一年搬了几十次家二三十次家，整个的这个时间都放在这个搬家上。那这种事情就是威权体制不会做的，这是极权主义的典型的特点。安迪，你有没有对这个我也想听听您的意见？对我当然同意你说的，有几点可能可以补充一下，一个是冯崇义的那个表，的内在的理论是一个西方的理论，认为像苏联或者像毛后的时代，一些西方理论家认为。一个自然而然的一个发展是从极权主义能够发展到民主制度，这个发展的过程先要我忘记那个表是有四个类型，一个是极权主义，第二是什么是后极权，第三是更软一些的威权，第四是民主制度。这个是一些西方的。后集权、威权、宪政、民主，所以一些人认为这个是一个集权制度应该做的一个演变，可以说是这个Dulles 的和平演变的讲法，但是实际上中国不是这样，中国毛时代按你所说的是一个真正的集权主义，它是一个特殊的。就是说，跟苏联不完全一样。你比方说动员群众的方法等等，它是有它的特点。但是毛后，我们西方开始认为中国是发展到后集权主义，而且发展到你比方说，胡锦涛时代。可能够把它描写为一个维权主义的一个
时代，因为它是比较软、比较轻，那个控制民众、控制经济、控制一切的那个方法是比较轻，而且没有一个就是说是集体领导，不是那个所谓一个人一言堂，因为那个经典的极权主义的这个定义Friedrich and Brzezinski，你介绍的极权主义的一个特点是 leaderism，就是说只有一个 Hitler， 一个 Stalin， 一个Mao，领导一切。那么胡锦涛时代没有这种一言堂的情况，连登的时代，是多少是集体领导的这个情况。所以中国好像不是往冯崇义那个表的方向而发展，而是往后退，就是从威权主义发展到极权主义。因为现在的中国有 leaderism， 有一个领导，大家都要统一在这个一个人的周围，要跟他走，要跟他想，要意愿要他决定，方向他决定，思想大家要跟着他100%要跟着一个人。还有但西的极权主义的制度跟毛的或者跟Friedrich and Brzezinski 的那个极权主义也有它的一些不同的方面。一个方面是我的印象当中，你刚才提到你很多朋友感觉到国家的镇压的这个力量很重，但是我的印象当中，一般的中国人、一般的农民、一般的城市的居民，因为他们注意他们自己的生活，而且他们不超过政权的红线。他们虽然活在高科技的监督下面，但是他们感觉不到这个监督和控制。他们的 subjective 主观的生活的方式是认为是比较自由。我想买车，我就可以买车；我想旅游，我可以旅游；我想把孩子派到国外学习。当然越来越受到一些控制，而且这个红线政府的红线越来狭隘。但是是不是我不认为现在的中国社会是一个恐怖心理到处有的一个社会，还不到那个大家都感觉恐怖。所以在比方说在苏联的时候，在 Stalin 执政的苏联，或者在 Hitler 的时候，所有的苏联人或者所有的德国人感觉到恐怖。中国人现在这个我们要我要问你问我们的学生是不是所有的中国人感觉到恐怖？我怀疑。还有一个方面，就是说经典的极权主义的政权是扩张主义，他们要占领别的国家的土地。中国人我认为不想占领俄罗斯的土地，不想占领，他当然要扩大他的影响，他当然要统一他的自己 claim 的这个领土，像台湾、像南海、像印度的边界，但是他没有 Hitler 那个概念，就是说德国需要更多的生活空间。中国好像还没有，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还没有宣布这种目标。
所以我的结论是说，西的政权是极权主义的政权，但是它是一个特殊的，它是西式的，可以说极权主义。